事实证明，睡眠呼吸暂停是一种绝对危险的疾病，即睡眠期间呼吸短暂停止，从几秒到1分钟或更长时间。这种情况可能在夜间发生多次，扰乱正常的呼吸和睡眠。结果，患者收到慢性疲劳，呼吸暂停会阻止身体在睡眠期间完全恢复，结果人在白天会感到疲劳和困倦、烦躁和注意力不集中。频繁的呼吸暂停会导致血液中氧气水平的波动，从而增加患以下疾病的风险：动脉高血压、冠心病、中风、心律失常，例如心房颤动、心力衰竭、代谢紊乱。睡眠呼吸暂停会增加肥胖和2型糖尿病的风险，因为睡眠期间身体机能不佳会损害身体调节血糖和控制食欲的能力，猝死的风险增加。患有严重睡眠呼吸暂停的患者在睡眠期间更有可能出现心脏或呼吸骤停，尤其是患有心血管疾病的患者。随着时间的推移，长期缺氧和睡眠质量差会导致记忆力、注意力和认知能力下降，从而增加患痴呆症的风险。睡眠不规律和持续疲劳会导致抑郁、焦虑症和生活质量普遍下降。睡眠内窥镜检查或睡眠内窥镜检查是诊断耳鼻喉器官中打鼾和阻塞性呼吸暂停原因的唯一方法。它有助于准确确定上呼吸道的哪个位置存在导致打鼾或呼吸停止的阻塞、堵塞。该手术在门诊进行，在药物睡眠条件下模拟睡眠患者的自然状态，要求患者早上空腹前来。它连接到监视器来监测生命体征、脉搏、血压、呼吸和血氧水平。为了让您入睡，会通过静脉注射药物，造成浅睡眠，尽可能接近自然睡眠。患者入睡后，医生将一根薄而灵活的内窥镜插入上呼吸道，通过鼻子或嘴巴。内窥镜配有摄像头，可以让医生实时监测呼吸道的状况。内窥镜检查完成后，停止使用催眠药物，病人醒了。从药物睡眠中恢复通常需要几分钟，您可能会感到轻微头晕。观察患者直至其意识完全恢复且生命体征恢复正常。根据内窥镜检查和多导睡眠图获得的信息，决定治疗方法，可以是保守方法，改变生活方式，使用 CPAP 装置或定制的下颌前凸夹板。药物治疗或手术干预消除已识别阻塞的原因。